还有1个月左右。你看我的鸽子那个羽毛才换了不多呀，你看，才换了这么一点点。明天早上给他们拉去5公里的地方放一下。刚开始训，跟别人是没得比了，别人玩得多了，他经验比较足。我这刚开始啥都不懂，没拉过鸽子去远的地方放，所以也不知道自己的鸽子能不能飞。等会放他们家飞之后，喂完就明天早上拉去放5公里，然后再往上慢慢往上加。现在5点钟，感觉要下雨了，再不放出去，等一下就没得出去了。好，出去了。这个小黑每次都是最慢的，最笨的，越来越远了。模糊了，太远了。等他们吃完了，就给他们关起来。明天早上拉去训放。出发！到了，就在这里放吧。太阳升起来了，休息一下。5公里，第一次训放。出去了，出去了。chuẩn bị。系啊。刚才一放鸽子，遇到跑步的，他在跟我聊天，然后没看鸽子往哪里飞了。现在回去吧。不是吧？鸽子比我还慢回来，才5公里，我人都回来了，哎，不见鸽子哦，这就难搞了哦。这定位那么差的吗？真的是服了，5公里，剩下8只回来呀，都1个小时了。接近1个小时了才回来8只，真的是我的好菜鸟啊！好，第2批回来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哦，刚好，刚才单独回来了1只，回来了，5公里呀，1个小时才给我回来，去哪里浪了？我真的服了，5公里给我干1个小时才回来。啊，那么牛批，那7个还在飞呢，不知道飞哪里去了。这些先下来的，看他们状态还是挺好的哦，没有说飞得很累，1个小时对他们来说没什么问题。就是回来真的太慢了，跟蜗牛一样哎，是不是刚开始的原因呢？那7只又不知道飞哪里去了。才5公里，你给我飞这么久才回来，随便给你们吃一点就好了，真的是服了。不多不少，全部回来了。明天继续5公里，可能刚开始，也有可能他们体力太好，在外面玩了一段时间才回来的啊。好了，拜拜。